周二新增的17起死亡个案，有3例只有40多岁，其中一名女性，她有先天性的慢性病史，是因为曾经接触到确诊个案，不幸离世。但这一名比较特别，她没有慢性病史，在住院期间病情突然急转直下，合并了肺炎、呼吸衰竭以及多重器官衰竭，7月初不幸病逝。另外一名男性则是有慢性心脏还有肾衰竭，长期卧床，在发病短短2天，急救无效身亡。由于前几天国内的死亡个案都是个位数，在6号突然暴增，也让外界质疑会不会是盖牌黑数。但指挥中心强调，绝对没有压住死亡个案，只要收到资料、搜集清楚，就会对外说明。国内确诊人数逐渐下降，6号却新增17例死亡，其中还有3例个案年纪只有40多岁。6位是5月份发病，那其余的话就是6月，最后1位是7月份发病，其中有3位年纪比较轻，是40多岁的。3名年轻死者中，第一案为女性，有先天慢性病史，5月16号接触确诊者后出现发烧症状，5月17号采检阳性确诊，住院中出现肺炎症状，一直治疗到7月初，病况恶化死亡。另一名女性死者没有慢性病史，5月20号开始发烧咳嗽，到医院就医，发现双侧肺炎。5月27号因为肺炎住院，隔天得知家人染疫后被安排采检确诊，住院期间合并肺炎、呼吸衰竭以及多重器官衰竭。7月2号病情急转直下，不幸过世。最后一名死者为男性，长期卧床，本身有慢性心脏衰竭以及慢性肾衰竭。7月2号开始呼吸困难、咳嗽，隔天到急诊采检确诊，出现败血性休克、呼吸衰竭。7月4号因为心搏过慢，发病短短2天就死亡。但前2天死亡数明明都只剩下个位数，遭外界质疑医院是否没有及时回报。主要是礼拜6、礼拜天维护的比较少，那礼拜1上班日维护的比较多。指挥中心并没有说压这个死亡案的，把这资料收集的清楚之后，就会对外说明，强调一切公开透明。只是前几天的低死亡数如同昙花一现，疫情是否真的趋缓，还要再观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